今天咱们足球还是2个视频，这个呢，咱们分析预测一下明天曼城的比赛、拜仁的比赛，还有大巴黎的比赛。然后是足球纪录片《名帅传奇》福格森的下一集。另外，感谢大家支持老 K 的新频道老 K NBA， 非常谢谢大家的点赞热推。这里是老 K 足球新闻，一个有温度的足球频道。水晶宫对曼城最可能的比分1-2或者0-2，曼城胜。而老规矩，博彩市场赔率变化的资金分析，老 K 放在会员频道。这场比赛很有意思，因为是2个新时代刚刚开始后的第一次正面碰撞。水晶宫已经告别了格拉斯纳，现任主教练法国人皮埃尔·萨热，而曼城正式进入后瓜迪奥拉时代，恩佐·马雷斯卡接班。第一轮，水晶宫0-2输给埃弗顿，马雷斯卡的曼城在0-1落后的情况下，最后阶段2-1逆转了伯恩茅斯。同时，这也是马克·格伊第一次作为曼城球员的身份回到塞尔赫斯特公园球场。他此前是水晶宫队长，还曾经率领水晶宫击败曼城夺得足总杯，现在却穿上了曼城球衣。上一轮联赛他甚至为新东家曼城打进扳平1球。首先我们看一下水晶宫，首轮虽然0-2输了，但客场比赛内容没有比分那么差。埃弗顿真正胜在把握机会能力明显更强，而水晶宫尤其上半场浪费了多次机会。新主帅萨热来了，首场基本保留了格拉斯纳时期的3中卫加边翼位体系。水晶宫在对埃弗顿一战完成了19次高位夺回球权，是首轮英超中最多的。所以虽然结果输了0-2，但这已经不是一支坐在禁区里纯防守的水晶宫。另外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数据，亚当沃顿首轮他有13次穿透防线进入进攻3区的传球，全英超只有2名球员比他更多。而且上赛季沃顿是水晶宫队内助攻最多的球员。一句话，他现在仍然保持了喂饼的能力，但吃饼的队友第一轮表现不好啊。目前伊斯梅拉·萨尔缺席，主教练说他是腹股沟问题，但此前萨尔已经卷入转会传闻，这可能跟他要离开有关。那么这对水晶宫来说是相当严重的损失。上赛季的萨尔是球队最具纵深爆发力的攻击手，失去他以后，水晶宫少了一个最适合从曼城的高位防线身后突然起速度的人。还有沙迪·里亚德也缺席，他在对埃弗顿的比赛第72分钟伤退，目前有膝盖的问题。另外，水晶宫刚刚官方宣布从切尔西租借了法国中后卫迪萨西，他已经完成了第1次训练，但这场会不会直接上？目前的首发预测，门将亨德森，后防线上坎沃、克里斯·理查兹、富安健洋，中场方面穆尼奥斯、沃顿、连田大地、米切尔，在前面是麦克尼尔和恩凯迪亚，马特塔顶在中锋位置。迪萨西是否首发，这是后防存在的最大悬念。而曼城方面，新的阵容和战术明显处在未完成状态，但替补席上的切尔基已经改变了第1场比赛。主教练马雷斯卡也承认我没有魔法棒，所以曼城的新体系从开始工作到正式比赛只有很短的时间，未来几个月都可能是磨合期。接替瓜迪奥拉，这是足球上最困难的工程之一。而伤情方面，多库确定缺席，马特乌斯·努内斯也没有达到100%，而埃里奥特·安德森可以出场，他上一场被换下主要是抽筋，现在已经可以参加比赛。而18岁的新援布阿迪刚刚来球队，马雷斯卡说他已经准备好了，但这孩子毕竟只有18岁，大家都不要太急，俱乐部和教练有责任保护他，不能让转会身价和外界期待立刻压在一个18岁的小孩身上。老 K 估计他可能会替补上，所以曼城的首发预计是门将多纳鲁马，后防线上里科·刘易斯、霍桑诺夫、鲁本·迪亚斯、格瓦迪奥尔，双后腰科瓦切奇、格伊，前面是福登、奥莱利、塞门约，中锋位置哈兰德。现在马雷斯卡来了，留神刘易斯的事业线有了极大的转折。赛季前他就说，过去马雷斯卡在曼城的时候就对自己特别好。另外，马雷斯卡现在喜欢用格伊打后腰，这一点尤其值得关注。这到底是神之一笔，从此诞生一个世界级的后腰呢，还是最终必须又回到后防线上？2位主教练的故事，水晶宫的皮埃尔·萨热，3年前他还只是助理教练，现在却突然站上了英超舞台。萨热47岁，他真正的顶级联赛主教练经历非常短。几年前他在法国也不出名，但是在里昂队突然接手一线队后，成功救火，真正进入了大众视野。随后执教朗斯队，上赛季率队获得法甲第2，并赢得法国杯。水晶宫这次选择他，其实不是因为名气，而是因为足球理念和过去的格拉斯纳高度相似，都是3中卫体系，都强调强烈的无球压迫，打快速转换，要求全队要持续跑动。
萨热此前在法国谈到自己的足球风格，曾经强调球队要有强度，也要有慷慨投入的精神，所以这是种不吝惜体能，为队友舍得奔跑，从第1分钟坚持到最后1分钟的足球文化。这也就是为什么在水晶宫第1场比赛，他敢于把压迫线推得如此之高，但来的第1场就输了球。萨热赛后说，我不是来游乐园参观的，我是来赢比赛的。所以这家伙外表看起来像个学院派的知识分子，但性格并不佛系。对了，关于他刚刚带朗斯队拿到法甲亚军，还是法国杯冠军，甚至获得了法国年度最佳教练，但只执教了1年就突然去水晶宫，于是许多朗斯球迷质疑他是不是英超的钱把他带走了。对这一点，萨热在7月份接受队报访谈的时候有非常直接的反击。他说，如果为了钱，我可以去沙特，我可以挣10倍。他透露自己确实收到过来自沙特和土耳其的球队，远远高于水晶宫的待遇，所以他强调这次在自己的职业生涯窗口，他认为英超的机会不能轻易错过。但现在来了之后，真正头疼的不是曼城，而是转会窗口。最近几天，水晶宫的焦点几乎全部围绕着像马特塔的合同的争议，还有萨尔被其他俱乐部盯上了，亚当沃顿被豪门俱乐部盯上了，还有后防里亚德受伤了，以及最后时刻的水晶宫如何继续补强。转会窗口对像水晶宫这样的球队一点不友好，制造出持续的不稳定状态。但对此，萨热并没有公开攻击自己的球员，尤其对马特塔，他强调自己每天都和马特塔交流，训练中马特塔仍然会开玩笑，仍然很努力，他没有看到球员出现任何问题，所以合同纠纷是真的，马特塔的情绪相对还稳定。怎么回事呢？主要是和俱乐部陷入了合同纠纷。球员主张合同的最后1年，也就是续约延长的期限无效，但相关法律的诉求却接连受挫。原本马特塔的合同包含由俱乐部激活的12个月续约选择权，可以延长到2027年夏天。水晶宫此前行使了这条条款，但马特塔和团队认为这最后1年不具备法律约束力，试图推翻，并且以自由身寻求更大的收益或者离队。他现在将纠纷上诉到了英超独立仲裁庭，还有国际足联。国际足联裁定这件事情不在其管辖范围，予以拒绝。英超独立的仲裁庭审理也没有支持他的诉求，认为合同在法律上依然对双方具有约束力，他目前在合同上仍然属于水晶宫。而现在部分俱乐部高层倾向于在转会窗口关闭前将他出售，用以收回转会费，也是担心他最后1年摆烂。但主教练萨热明确表示，希望球员能够安心养伤并且留下来。好，曼城的马雷斯卡我们很熟悉了，但冷知识，他是出生在意大利南部，是个渔民的儿子。小时候父亲每天天没有亮就已经出门，从事非常辛苦的体力劳动。但正是这样的家庭没有教会他足球，却教给了他比足球更重要的东西：工作、牺牲、坚持，而且从不抱怨。他特别强调自己几乎从来没有听过父亲抱怨在晚上工作有多累，所以现在当了主教练，他也不断向球员强调每天要建立文化，这比最后那个目标本身更加重要。另外，老 K 要强调，虽然长得非常像，但马雷斯卡绝不是瓜迪奥拉的复制品。这2位的底层理念很相似，重视控制、位置以及从后场组织。但马雷斯卡的球队比瓜迪奥拉的版本更加愿意利用转换的阶段，而这正好和新曼城目前萨门约、哈兰德和切尔基的特点很相符。所以新曼城不会像瓜迪奥拉过去那样，把每个回合都控制到极致以后才攻击。像上一轮切尔基替补2次助攻，马雷斯卡就再次公开表扬他，说从技术质量来看，切尔基和其他人不一样。马雷斯卡尤其看重切尔基在球队遇到密集防守、正常的套路无法打穿的时候，能够在进攻3区提供不按剧本的解决方案。所以他的球队非常需要这样的创造性球员。那么球员方面，水晶宫首推亚当沃顿。他的人生第1次对球场的经历是2008年在布莱克本主场当球童，和丹尼辛普森一起入场，当时的对手是切尔西，他们全家都是布莱克本的球迷。沃顿有2个同样踢球的哥哥，因为小时候他个头更小，每天就在后院和更大的哥哥踢球，经常在身体上是劣势。但他后来认为这反而逼着自己更早学会了不要和大个子硬碰硬，而是要提前观察，要转身用传球解决问题。所以现在的沃顿踢球的风格，提前的左右摆头观察、扫描 scan， 还有第一脚处理和向前的穿越防线的传球。目前的这个转会窗口，亚当沃顿也是最大的焦点之一，但现在主教练希望他先留下，也许到明年夏天，亚当沃顿的身价又会刷新英超的记录。
而曼城我们重点要关注埃尔林·哈兰德，他现在在球队已经是个老资格，是真正的核心。上一轮对伯恩茅斯是哈兰德代表曼城的第200场比赛，本人却没有进球，而且曼城还差点输了。马雷斯卡来了之后，他从过去那个超级射手越来越接近在新曼城要必须承担领导的责任。而冷知识，哈兰德从8岁开始长期接受足球系统训练，身体却并不夸张，而且因为经常和自己大1岁的孩子踢球，显得偏瘦偏小。但教练当时就发现他有2个特点：第一，对进球的快乐远远超过普通孩子；第二，一旦错失机会，会明显非常生自己的气。简单讲，小时候的哈兰德已经具有非常特殊的竞争心理，而老 K 总是强调，极强的胜负心是世界级球星必不可少的特质。这次水晶宫如果继续使用3中卫，理论上他们有人数优势可以包围哈兰德，哈兰德的反应会如何？老 K 非常好奇。那么现在马雷斯卡和曼城的管理层正在将过去曼城瓜迪奥拉时期的功勋球员清洗掉，重新引进像恩佐这样的马雷斯卡的旧将。所谓一朝天子一朝臣，新的话事人上台后最需要建立的是威信，是威望，是绝对控制权和信心。上赛季哈维·阿隆索去皇马，我们已经看到失败的案例，所以马雷斯卡一边口头上说要延续过去10几年的曼城文化，但一边又用格伊踢后腰，并且让18岁的布阿迪进入球队。他还会重新分配切尔基和福登的创造职责，包括像留神刘易斯，曼城老球迷是看不上的，但在马雷斯卡眼里，忠诚才是第一位的。所以未来很长一段时间，我们不得不经历阵痛期。但老 K 同时也期待新的曼城将迸发出怎样的创造力。战术对位方面，最值得观察的首推水晶宫的高压对上曼城的新后场体系。水晶宫的新帅萨热首轮就让他们完成了联盟最高的19次高位夺回球权，而对面的曼城又刚刚失去一个时代的中场控制体系，特别是失去了罗德里，并且正在尝试让格伊进入后腰位置。所以水晶宫最大的机会不是推到禁区前，而是要趁曼城新体系还没有形成自动化出球，在多纳鲁马中后卫和后腰之间制造他们的失误。但风险也非常明显，一旦第一层压迫被打穿，哈兰德、萨门约面对的空间会非常巨大。所以第2大看点就是沃顿，他首轮有13次向进攻3区穿线的传球，这非常关键，他可以成为水晶宫绕过曼城压迫的秘密出口。当哈兰德、福登等人压迫水晶宫的后卫，萨热未必要求球队连续5、6次的短传，最可能的方式是中后卫第一脚找到沃顿，沃顿一脚就能越过曼城第一层的压迫。第3点，水晶宫缺乏萨尔，这样对右侧反击是重大损失。预计他们需要像麦克尼尔、恩凯迪亚等等，要承担前腰和第2前锋的工作。而穆尼奥斯作为右边翼卫，他的前插重要性会明显增加。第4点，当切尔基上场后进入内部空间，这是曼城破3中卫体系的重要钥匙。好，最终的倾向老 K 仍然认为曼城小优，但这不会是一场轻松碾压，具体怎样让我们拭目以待。好，德甲第1轮，拜仁主场对阵斯图加特，最可能的比分3-1或2-1，拜仁胜。现在拜仁在上周六超级杯客场2-1击败多特蒙德后，已经进入到比赛状态。新援纳萨尼尔·布朗正是比赛首秀破门，奥里塞贡献进球，还参与了另一个球，奥里塞被评为比赛最佳。而上赛季的德国杯决赛正是拜仁3-0战胜了斯图加特，凯恩包办了3个进球。不过斯图加特现在状态正好，他们新赛季第1场比赛4-0击败了汉莎罗斯托克，尤其是刚加盟不久的21岁前锋泽南佩伊切诺维奇，他直接完成帽子戏法。主教练赫内斯说他肯定会首发。上赛季的斯图加特德甲最终排名第4，重新获得欧冠资格。如今马特乌斯预测他们新赛季能进前3，哈曼甚至把他们视作如果拜仁犯错，他们就是冠军的候选。但主教练赫内斯公开回应，斯图加特已经相当接近自身能力的上限，资源和拜仁不是一个级别，而且欧冠会增加巨大的消耗。拜仁这边穆夏拉继续缺席，他仍然在治疗自己的神经系统功能障碍，还有格纳布里训练恢复不足，卡尔有伤病的顾虑，但拜仁新援塞巴里的适应速度让教练组满意。所以首发阵容预测，门将诺伊尔，后防线莱莫尔、于帕梅卡诺、约纳坦塔、斯塔尼西奇，双后腰基米希、帕夫洛维奇，前面是奥里塞、布朗和路易斯·迪亚斯，中锋卫凯恩。布朗可能继续客串10号位，他不是传统意义上的攻击型中场。而斯图加特这边的伤病名单就相当长了，杰米莱维林已经恢复合练并随队前往慕尼黑，但他不会竞争首发。
两边的主教练，我们尤其要注意斯图加特的塞巴斯蒂安·赫内斯，他的姓氏您就知道，这本身就和拜仁绑在一起。他的父亲是迪特尔·赫内斯，曾经效力斯图加特队和拜仁队，叔叔就是拜仁历史最有影响力的人物乌利·赫内斯，也是老 K 一直说垂帘听政的慈禧太后。而小赫内斯自己的教练生涯，他也执教过拜仁二队，当时19到20赛季，把球队从冬季一度接近危险区的位置，一路带到了德国丙级联赛冠军，成为德国第3级别联赛历史上第1支夺冠的预备队。随后他进入霍芬海姆，再到斯图加特。这是一个出生在慕尼黑赫内斯家族的成员，曾经执教拜仁青年队和二队的人，带着斯图加特回到安南球场挑战拜仁。赫内斯2023年4月接手斯图加特，当时球队距离安全区只有5分，甚至落后升降级附加赛位置2分。随后他带队保级成功，然后是德甲亚军，再是欧冠，再是德国杯冠军，又再次打入德国杯决赛，随后拿到欧冠资格。斯图加特这支队伍过去这些年就分为赫内斯来之前和他来之后，所以斯蒂勒已经公开称他是德国最好的教练。还有赫内斯已经宣布德尼兹·翁达夫成为新的队长，取代了过去2年佩戴队长袖标的阿塔钦·卡拉佐尔。赫内斯说自己已经私下和卡拉佐尔谈过，感谢他过去2年的贡献，但没有公开更换队长的全部内部原因，只是说翁达夫和自己一直保持非常密切的交流，既谈技战术也谈场外的事情。翁达夫在队里面有很高的地位，而且他也经常上场，所以能够成为教练组在球场上的延伸。有意思的是，在记者发布会上，赫内斯竟然忘了第2天就是欧冠抽签，还是工作人员提醒才想起来，因为他现在脑子里装的全部是拜仁。赫内斯的管理方式，尤其在客场非常的不传统。斯图加特明天不会提前1天住慕尼黑的酒店，球队会在比赛当天才从斯特加特前往慕尼黑。主教练希望尽可能减少球员们离开家的时间，让球员保持头脑清醒。只要交通条件允许，他甚至喜欢客场比赛结束后夜里面直接返回。球员方面，拜仁我们很熟悉了，着重介绍下斯图加特的翁达夫。他的职业生涯起点曾经非常低，6年前他还在德国低级别联赛踢球。过去我们也说过，22岁的翁达夫并没有踢上职业足球，而是在德国第4级别联赛效力。为了维持生计，他还必须在当地的机床厂兼职轮班当工人打螺丝。他11岁加入不来梅青训，但16岁的时候因为身体发育太慢，个子太矮而被青训营放弃。那时候教练也认为他难以适应大场面，一度让他从前锋改踢中场。后来去了比利时的圣基罗斯联合队爆发，曾经单赛季打进25球，然后加盟英超布莱顿，但没有在英超真正站稳脚跟。23年来到斯图加特，这反而改变了职业生涯。上赛季他各项赛事46场，25个进球，14个助攻，成为进球最多的德国本土前锋。今年5月，翁达夫还专门回到自己的启蒙俱乐部。他说呀，小时候家距离球场只有3分钟路程，所以自己恨不得一天24小时都在那儿踢球。他的哥哥后来也在这家俱乐部的成年队踢球。这是个极具传奇色彩的灰姑娘式的球员，从业余工厂的工人一路逆袭，现在成为德国国家队大心脏球员。这次世界杯，他作为替补骑兵展现了恐怖的效率，替补登场短时间就疯狂斩获进球和助攻，还上演过绝杀的好戏。而且翁达夫自曝还有过2段极其恐怖的过敏的经历。他因为对海鲜严重过敏，曾经发生过2次强烈的过敏性休克，全身严重肿胀，而且无法呼吸。他说呀，那2次都差点死掉。好，这场比赛的战术对位，首先我们要看斯图加特的前场压迫对上拜仁第一线的出球。上赛季德国杯决赛，我们已经看到斯图加特前面60分钟的高压逼抢一度非常有效，甚至迫使凯恩不断深度回撤，要帮助拜仁出球。最后的问题只是这样的强度能够维持多久，而且一旦第一条压迫线被拜仁穿透，那么身后空间如何处理？第二关键区域，我们要看奥里塞所在的右侧肋部。他真正危险的是从右边路内收到右侧肋部空间，然后用左脚处理球。上赛季奥里塞的19次德甲助攻，并非只依靠传统的下地传中，他在肋部空间的组织和凯恩的短距离配合是核心的武器。还有第3个关键点，哈里凯恩回撤之后谁来跟？像沙波特等等中后卫必须知道自己应该干什么。上赛季3-0的德国杯决赛就是非常直观的参考。第4个关键点，施蒂勒能不能从拜仁的高压里把球送出来？他的价值在于第一脚方向的选择和在压力下出球。而孔帕尼的拜仁强调前场高压之后，
迅速锁住对手的中场。如果施蒂勒被凯恩身后的球员给切断，那么斯图加特只能增加长传。如果施蒂勒连续从第一波的逼抢中转移成功，那翁达夫和哈努斯就有机会在拜仁中场身后获得球权。第5点，斯图加特的佩伊切诺维奇，他已经不是单纯的骑兵，而是明确的首发。我们必须注意斯图加特的进攻，翁达夫的回撤，加上佩伊切诺维奇纵向的冲刺，这样的前后层次。赛前，拜仁主教练库帕尼说：“我脑子里现在一个冠军都没有。”他已经表明了态度，上赛季的双冠王已经被他主动清零，所以拜仁仍然明显占优，但比赛未必会从第1分钟就呈现一边倒。德甲终于开幕了，让我们好好欣赏。里尔对大巴黎，最可能的比分1-2，巴黎胜，或者1-1。首轮里尔的开局非常理想，他们客场2-0击败昂热队，奥里维耶吉鲁第11分钟破门，迪亚戈桑托斯第31分钟扩大比分。而巴黎队经历了一场完全相反的比赛，他们客场战雷恩，一度0-2落后，最后靠费兰托雷斯替补首秀梅开二度，好不容易将比分扳平。所以8月份的巴黎队其实很特殊，先是2-1击败阿斯顿维拉，拿到欧洲超级杯，随后0-1输给朗斯队，丢掉了法国超级杯，再然后联赛的2-2对雷恩。这说明他们在世界杯后2场超级杯还有联赛开局之间正在进行非常明显的体能和阵容的重新分配。里尔队的主教练达维德·安切洛蒂我们很熟悉了，安切洛蒂的儿子，现在他的4231在第1场比赛已经成型。我们看到里尔队开场就主动在昂热的半场施压，第6分钟本塔莱布高位抢断后形成射门，第11分钟吉努进球，第2个进球同样来自中场快速的向前传递和边路推进，这就是小安切洛蒂初步的打法。而大巴黎方面，现在邓贝莱确定缺席，但不是受伤，只是休息。第1轮对雷恩，邓贝莱首发，可半场就被恩里克换掉。比赛结束后，邓贝莱专门等恩里克结束了媒体的工作，两人进行了一次谈话。最开始的气氛有一点紧张，随后双方达成一致，先让邓贝莱休息几天。所以现在媒体正在问，恩里克是不是在处罚金球奖得主邓贝莱呢？不好说，尽管巴黎队否认，但当天巴黎训练的时候，邓贝莱还是全队唯一没有参加训练的人。只是恩里克仍然在强调，邓贝莱对我们是不可或缺的球员，所以这也许是一种非常激进的核心球员轮换的方式。但邓贝莱一开始被半场换下确实有情绪，只是两人的沟通仍然是坦率的。还有这场比赛，努诺门德斯因为法国超级杯的红牌仍然停赛，巴尔克拉也不会参加，他很快可能会转会到利物浦。预计首发4-3-3，门将萨夫诺夫，后卫线阿什拉夫哈基米、马尔基尼奥斯、帕乔、迪涅，中场维迪尼亚、若昂内维斯、法比安鲁伊斯，锋线上 K77、费兰托雷斯、阿克利乌什或者杜埃。这里面杜埃和阿克利乌什两个人仍然有轮换的可能。那么主教练，我们首先看一下里尔队。14年前，小安切洛蒂在2012到13赛季刚刚进入职业足球高水平的工作环境，就是在大巴黎的青训体系担任体能教练。当时他的父亲卡洛·安切洛蒂执教大巴黎队。达维德回忆，自己刚到巴黎的时候一句法语都不会，尤其是跟青训的小球员工作，对方说的特别快，他却什么都听不懂。当时卡塔尔在巴黎的项目才刚刚开始，大巴黎远远没有变成今天这样的欧洲霸主，所以巴黎正是达维德的职业教练人生真正起步的地方。他20岁左右已经决定不再把主要目标放在成为职业球员，而是转向教练。达维德读了大学，并以足球运动员运动机能为自己论文的方向，随后跟随父亲的团队到过巴黎、皇马、拜仁、那不勒斯、埃弗顿，又回到皇马。他不觉得自己的姓、自己的父亲是负担，而且非常乐意承认自己从父亲那儿学了许多。但现在我们开始看小安切洛蒂自己的故事，他还非常坦诚地开玩笑说，需要建议的时候可以给父亲打电话，而且咨询是免费的。小安切洛蒂第一次独立当主教练是在博塔福格队，去年底俱乐部当时打算解雇他的体能教练卢甘格拉，达维德却告诉管理层，如果整个团队不能一起留下，那他也不会留下。俱乐部不同意，所以最终他主动要求离开，这很能说明他的管理哲学。安切洛蒂的儿子也很有个性，他对自己的工作人员有明显的忠诚和边界，而他的足球哲学，第一，尽量不丢球权；第二，一旦丢球权马上抢回来；第三，如果不能立刻抢回，就必须拥有组织良好的反抢的结构。他用了一个词儿，我喜欢踢勇敢的足球。就像首轮对昂热，我们已经看到他的思路，
不是坐着低位等反击，而是一开始就在昂热的半场实施高压逼抢。但他也不是理想主义教练，当里尔队获得领先优势，他能够主动退一些，把比赛转为更现实的防守的控制。所以按他自己的说法，球队要知道什么时候压上，什么时候收回来承受压力。球员方面，我们首先要注意费兰托雷斯，从巴塞罗那过来的鲨鱼，这个夏天他几乎没有真正休息过，但法甲首秀替补登场，梅开二度。7年前2019年，当时瓦伦西亚对里尔的欧冠比赛，年仅19岁的费兰托雷斯替补登场，那一场的表现就给了现在巴黎的体育管理层非常深的印象。7年之后，他终于可以代表巴黎队踢法甲联赛，并且他和路易斯·恩里克就像父亲和儿子一样的关系。以前恩里克在西班牙国家队执教的时候，就顶住外界压力，给予了费兰托雷斯极大的信任和上场的机会。当时费兰也用出色的进球效率回报了恩里克。更有意思的是，费兰托雷斯过去曾经和恩里克的女儿西班牙马术运动员希拉·马丁内斯交往，所以在4年前22年的卡塔尔世界杯，主教练恩里克手下的费兰托雷斯甚至有可能是自己的女婿。不过两人已经在3年前和平分手，尽管恋情结束，但并没有影响两个人在职业层面的合作和相互尊重。这次费兰托雷斯离开巴塞罗那，再度投奔恩里克麾下，这也证明了超越和他女儿的爱情，两人之间也有着纯粹的师徒情谊。现在为了费兰，金球奖先生邓贝莱都只有休息了。所以老 K 很期待新赛季的大巴黎在更衣室政治这块千万不要出问题。好，比赛的战术对位，首先里尔队绝不会只摆出低位防守，只是他们压出来最大的风险是，第一道压迫如果被对方维迪尼亚、若昂内维斯或者帕乔的带球或传球给突破，那后方会出现巨大纵向的空间。第二点，本塔莱布加上安德烈对上大巴黎中场3人组，本塔莱布现在已经是里尔队中场最有影响力的人之一，但是对面的法比安·鲁伊斯第一轮就奉献了2个助攻，所以双方在中场的较量很值得期待。第三点，里尔队的中锋大吉鲁对上大巴黎的中后卫，吉鲁仍然拥有背身接球和空中第一点的能力，里尔队完全可以找他。老球迷们对大吉鲁的情节，这一场又可以爽一把了。好的，单从球队层面来看，巴黎队依然拥有更深更强的阵容，但是连续拿到2次欧冠，强弩之末难传弩高，巴黎队现在最大的敌人就是自己。正如第一轮赛后登贝莱和主教练恩里克的谈话，他们所有人必须重新找到对足球、对胜利的极度饥渴，这是最大的挑战。福格森的故事，上回书咱们说到1999年拿到3冠王，但是3冠王刚刚结束，福格森马上却失去了一个不可替代的人，舒梅切尔离开了曼联。他后来曾解释，当时自己的身体和精神已经非常疲惫，英格兰俱乐部加上国家队的长期高负荷，让他希望改变生活方式，这个损失非常严重。因为舒梅切尔不仅是个扑救者，他还是后防指挥官，还是反击的发动者，还是更衣室领导者，是一个可以在关键比赛里救命的人。刚刚结束的1999年足总杯半决赛，他在中场前扑掉博格坎普的点球，就足以说明他的意义。而接下来几年，在门将位置，福格森一直找不到真正让自己完全满意的继承人。3冠王之后，最大的问题居然变成门将。曼联曾经尝试多名人选，其中包括马克·博斯尼奇，老球迷都有印象，这是澳大利亚门将，还有马西莫·泰比，但是都没有真正稳定下来。尤其泰比留下了一次非常尴尬的失误，面对南安普顿，马特勒迪西耶一次并不特别有威胁的射门，却从泰比身下漏进了球门，曼联3-3战平。随后又客场0-5惨败给切尔西。我们想想之前1996年曼联也曾经0-5输球，3年之后已经成为欧洲冠军，但现在还是会0-5狂输。这就是福格森时代很有趣的地方，他们不是不会惨败，只是特别擅长在惨败之后卷土重来，继续赢冠军。1999到2000赛季的上半程，阿森纳并不是唯一的挑战者，奥莱利率领的年轻的利兹联队表现非常出色，他们一度取得14场比赛的12场胜利，在圣诞节附近占据了榜首，曼联排在第2。于是外界又开始问，3冠王曼联是不是已经透支了？门将不稳定，赛程极度拥挤，欧洲冠军要参加额外的比赛，球员又刚刚经历一个疯狂的赛季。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反而显示出1999的曼联已经进入到另一个层级。99年11月，曼联第一次真正成为世界冠军，3冠王带来了一张洲际杯的入场券，地点在日本东京。
对手是南美解放者杯冠军帕尔梅拉斯。比赛最终曼联1-0小胜，进球的是罗伊·基恩。吉格斯和博斯尼奇都有出色发挥，曼联第一次赢下洲际杯。所以从奖杯意义上来说，99年底的曼联不仅是英格兰冠军，不仅是欧洲冠军，同时也是洲际冠军。弗格森把曼联第一次真正带到了世界俱乐部足球的最高层。2000年1月，这时候曼联原本要卫冕足总杯，但是他们要前往巴西参加第一届的国际足联世界俱乐部杯。最终曼联选择退出这个赛季的足总杯，这件事立刻引起极大争议。许多英国人都认为，足总杯可是我们国家历史最悠久、最有传统的赛事，卫冕冠军怎么可以直接不参加呢？但其实并非曼联和弗格森看不起足总杯，实际情况要复杂得多。国际足联当时希望欧洲冠军参加新的世界赛事，而英格兰足球管理机构和有关方面也希望曼联参加，因为这关系到英格兰争取举办世界杯，这是更大的足球政治利益。当时的曼联在内部也进行了讨论，最终全队决定去巴西参赛。所以这是个典型的关于英格兰竞技传统和全球商业化以及国际足球政治开始进行大碰撞的事件。这也是英国政府、英格兰足总和国际足联三方政治博弈下妥协的产物。当时的国际足联主席布拉特极力推广第一届世俱杯，急需欧洲最炙手可热的三冠王曼联和皇马参加，这才能确立这项新赛事的权威性和商业吸金的能力。而英格兰当时又全力申办2006年世界杯，国际足联高层明确暗示，如果欧洲冠军曼联拒绝赴约，这会让国际足联很难堪，那英格兰的申办将彻底化为泡影。所以当时的英国首相布莱尔政府、体育部长托尼·班克斯以及英足总高层们联手向曼联施加巨大的压力，要求他们为了国家利益必须去巴西。而那次在里约热内卢的世俱杯和英格兰足总杯第3轮还有第4轮完全撞期。弗格森和曼联董事长爱德华兹坚持称，双线作战将彻底拖垮球员们的体能。而英足总为了给曼联放行，直接拒绝推迟足总杯赛程，反而批准曼联放弃足总杯。所以曼联成为了足总杯100年历史上第一支主动放弃比赛的卫冕冠军。于是英国各大报纸怒斥曼联是唯利是图啊！你们谋杀了世界上最古老、最神圣的杯赛。转播商 BBC 和 ITV 因为失去了曼联的杯赛转播权，极度不满。但关键是曼联全队顶着巨大压力去了巴西，却遭遇了灾难性的表现。第一场，贝克汉姆染红牌，战平了墨西哥的内卡萨队。第二场，加里内维尔连续失误，后防线被罗马里奥和埃德蒙多彻底打穿，1-3惨败达伽马，最终小组赛就被淘汰，被英国媒体嘲讽为曼联去南美度了一场昂贵的阳光假期。但其实这背后也有巴西的高温环境等等各种影响。而最可气的是，在2000年7月的06年世界杯投票中，英格兰在第1轮只得5票，惨淡出局，主办权最终归属德国。而曼联做出的巨大牺牲，在国际足联的政治版图上毫无收获，并且从此这件事打破了足总杯看起来神圣不可侵犯的传统。英超的豪门俱乐部们都意识到本土杯赛并非不可放弃，由此开启了英超强队在足总杯、在联赛杯常态化轮休主力，总是派遣2线替补阵容的先河。这件事情在现代足球历史上是一次顶级俱乐部在全球商业扩张和本土的密集赛程之间爆发的第一次不可调和的体制级冲突。而在世俱杯小组赛就出局，也表明虽然你已经是欧洲冠军，但世界冠军的身份并不代表你不会输球。可非常奇怪的是，这次巴西的度假反而让曼联越来越强。所以也许在一个人最顺的时候，他反而需要一次重大的打击。回到英格兰之后，曼联开始甩开竞争者们，最终他们在联赛最后阶段取得11连胜。99到2000英超最终排名，曼联91分，阿森纳73分，差距足足有18分。这说明三冠王的名利并没有耗尽这支曼联，反而经历了各种波折之后，这群球员开始知道怎样更加稳定地解决普通的联赛。1999到2000赛季的曼联也许没有前一个赛季的三冠王那么传奇，但从联赛统治力来说反而更恐怖了。而更关键的是贝克汉姆，他完成了从万人骂万人锤到真正核心的转变。98年世界杯之后，他曾经成为英格兰足球的众矢之的，但到了2000年，贝克汉姆一个赛季送出了15次助攻，并列联赛第一。这时候的他已经不是所谓长得帅会传中而已，
他已经是弗格森整个进攻体系最重要的发动机之一。曼联右路的许多进攻并不需要贝克汉姆过掉人，他可以在对方防线还没有站好之前就直接把球传到最危险的区域，这在当时是极具杀伤力的一种进攻方式。而且一直到今天26年过去了，世界足坛再也没有出现过贝克汉姆这样可以像巡航导弹一样喂饼的超级边路球员。想想老 K 也真的是感叹而怀念啊。但同时在欧洲冠军的卫冕路上再次给弗格森上了一课。欧冠1/4决赛，曼联碰上皇马，第一回合在伯纳乌球场0-0，这对于卫冕冠军来说是个不错的结果。第二回合回到主场老特拉福德，大家以为曼联在自己的主场应该占尽优势，结果皇马却展示了另一种欧洲足球。当时皇马在比赛中已经领先，然后他们的中场后腰费尔南多·雷东多在左路面对海宁贝格，突然用脚后跟将球从贝格身边穿过，自己又绕了过去，杀到底线，然后把球送给劳尔。曼联主场输了个0-3，老特拉福德几乎看傻了。随后贝克汉姆进球，斯科尔斯也进球，曼联2-3小负，总比分也是2-3，卫冕冠军出局。皇马后来一路成为欧洲冠军。雷东多那一次上帝的脚后跟是老 K 见过足球历史上最优雅最震撼的个人表演。这位阿根廷后腰是皇马的队长，他的这次助攻彻底粉碎了曼联的翻盘希望。作为一名身披5号战袍的古典后腰，雷东多在那场比赛中不仅承担了防守拦截和组织调度的重任，而且更是用这种动作极具有南美桑巴的灵气，同时又有阿根廷探戈的优雅，简直是把球风硬朗的曼联铁血防线戏耍于股掌之间。赛后弗格森留下了一句载入史册的名言，那个球员的球鞋里装了什么？磁铁吗？而劳尔也在多年后回忆道，那个进球99%的功劳属于雷东多，那是足球艺术的极致，我只需要把球碰进球门就可以了。而事实上老 K 早在1997年之前就已经被雷东多迷得神魂颠倒，许多人也把他称为最后一位足球的古典大师。那一个瞬间，那一个过人，他在梦剧场彻底确立了自己的传奇地位。雷东多这个球员咱们也必须说一说，未来必须要为他做专门的纪录片。他被人称为伯纳乌王子，也被称为绿茵场上的探戈诗人。他同时拥有南美球员顶级的脚下技术和大局观，另外又有凶悍精准的拦截能力。他的职业生涯不仅留下了华丽的球技，而且他那孤傲、纯粹、永不妥协的性格，更是铸造了许多奇闻异事。1990年意大利世界杯前，阿根廷功勋名帅比拉尔多向年仅20岁的雷东多发出征召，雷东多却拒绝了。他的理由是，我需要准备大学法律系的期末考试。但是后来雷东多也坦言，真实的原因是他不适应比拉尔多极度功利的防守哲学。但这个借口依然成为了国际足坛的绝版传奇。8年后1998年法国世界杯前，阿根廷铁腕主教练帕萨雷拉出台了奇葩的队规，严令球员们必须剪短发、摘掉耳环。战神巴蒂斯图塔等等巨星相继妥协，剪掉了长发，唯独雷东多断然拒绝。他说，头发的长短和我的球技与对战术的理解毫无关系。正值竞技巅峰的雷东多因此直接被国家队除名，彻底错过了98年世界杯，也成为无数球迷的遗憾。2000年夏天，雷东多加盟了 AC 米兰，不久遭遇右膝十字韧带撕裂，重伤休战长达2年。养伤期间，他主动找到米兰副主席加里亚尼，要求停发自己的一切薪水，并且退还了俱乐部提供的豪宅和汽车。他说，在我能为 AC 米兰踏上球场比赛之前，我受之有愧。加里亚尼后来感叹，职业足球界从来没有见过如此具备自尊与风骨的球员。是的，雷东多出生在阿根廷布宜诺斯艾利斯一个富裕的高级知识分子家庭，球风儒雅，谈吐高贵。在球队大巴和更衣室，其他球员总是打牌玩游戏，他却独自捧着书来读。他喜欢看的是博尔赫斯或者加西亚马尔克斯的文学著作。2000年，老佛爷当选了皇马主席，为了清洗前朝功勋，将雷东多强行挂牌出售。愤怒的马德里球迷甚至自发围堵了伯纳乌球场大门，抗议示威。在后来的现代足球有双后腰配置成为主流之前，雷东多是少有能够凭一己之力统治整个中后场的后腰，也是经典的5号位大脑。这种角色既能够回撤到禁区前充当第3中后卫，又能够用穿透性的长传短传直接策动前场最致命的进攻。名帅卡佩罗曾经这样评价雷东多，
他在战术层面是近乎完美的球员，在防守和进攻之间，他一个人就是一条完整的战术流水线。哇，说到雷东多真的是春风十里扬州路啊，卷上珠帘总不如。他那翩若惊鸿宛如游龙的美真是扑面而来，余音绕梁3日不绝。所以足球到了这种境界，美人的风华，刹那间的花开，那种瞬间的冲击和永恒的记忆，你就像在怀念一幅中国古代的山水画，或者欧洲最浓郁鲜艳色彩的油画。山川的绝色真的是曾经沧海难为水，除却巫山不是云。一个男人的优雅在足球场上竟然如牡丹花开般的国色，真的是绝代风华，满城余香。可惜美景依旧，佳人已经不在啦。好，我们回到曼联，雷东多和皇马的美让福格森看到，曼联虽然拥有速度、强度、边路和冲击力，但在欧洲的比赛还存在另一种控制比赛的方式，这会影响他以后继续改造球队。因为就他而言，从来没有真正意义上的我们已经找到了完美答案。不是的，他永远觉得下一个球队的版本必须继续进化。那么福格森执教曼联的第4阶段，从96年到2000年，他们拿到了96到97的英超冠军，98到99的英超冠军、足总杯冠军、欧洲冠军联赛冠军，还有99年的洲际杯冠军，以及99到2000年的英超冠军。而且3冠王之后又以18分的优势卫冕联赛，这已经不是普通意义上的成功，这是建立了一整个帝国。到了2000年夏天，情况已经完全不同，没有人再会质疑福格森，没有人再会质疑他的曼联。这已经不是简单的英格兰霸主，而是世界级王朝的教练。但很快，福格森的王朝第一次会遭遇真正意义上的中年危机。接下来的3年，福格森公开宣布准备退休，他又突然拆掉了3冠王时代的骨架，卖掉了斯塔姆。他曾经在一个赛季4大皆空，福格森又临时后悔，我不退休了。他和贝克汉姆的关系从亲如父子走向破裂，老特拉福德还发生著名的飞靴事件。可是后来又怎样戏剧性的上演大逆转呢？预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感谢您的热推，感谢您的点赞，也感谢您对老 K NBA 新频道的支持。落日有尽时，山水有相逢，我们后会有期。